3天前，我因为被马耀森迫害，意外觉醒了厨神系统，来到了这历史上最混乱的时代——大梁末年。系统给了我一栋烟雨阁，让我在这里继续做一个厨师。喂，那边那个，我问你，看见一个小丫头没有？7、8岁，搭双髻，我亲眼看见她跑进来了，别和我说没看见。我这里是饭店，不是衙门，要找什么人的话，请去别处。敬酒不吃吃罚酒。这不是饭局，阁下是什么人？莫不是前朝军营里私逃的？我就是个开饭店的。几位，如果要吃饭就落座，如果不吃，就请离开。吃。好嘞，4位客人，请就坐。大哥，这神仙手段，怎么突然就白昼了？别慌，等会儿无论他端上来什么，切记一定不要激怒了他。香料调配技能未激活，推荐使用现代复合调味品，预计口感反馈强烈，请选择是否接受。辣味烤肉排、酸辣白菜、跳炒土豆丝，请享用。这是官窑都达不到的品质，这瓷器，这是云铁制作的筷子，还有这是精米，是王公贵族才能吃到的精米。公子，小的刚才不懂事，冲撞了公子，就只是一些普通的饭菜而已，吃吧，填饱肚子最重要。是。这是什么肉？大哥，这肉外层焦香，咬开嫩的像豆腐一样，这简直是顶级真凶！我小时候偷吃过县太爷宴席上撤下来鹿肉，以为那就是天底下最好吃的东西了，跟这个比，那鹿肉就和树皮没什么区别。这有你们说的那么夸张吗？你咋了？酸味是酸味，我吃出味道了。自从8岁那年发高烧之后，我吃什么东西都没有味道，我居然吃出味道了。这是什么菜？脆生生的，又酸又辣，叫起来咔哧咔哧响。大哥，这比我们过年吃的炖菜都好上100倍。什么炖菜？就连皇上的御宴都没这个好吃。当年我在边关打仗的时候，见过皇宫里出来御佐比例起来吃猪食，更何况和公子这里甚至还有精米，这在京城可要10两银子1两啊！现代养殖的肉牛，品种优化了上百年的蔬菜，经过无数改良和种植的精米，这些东西对于只吃过粗盐的古人来说，确实是降维打击。就是不知道系统给的奖励能不能让我在现代得以保全这家小饭馆。姓张的，你到底转不转让你这小破店？马耀宗，你举报了我的店7次，让我不得已停业整顿，你还想干什么？看什么？张威，你看看这条街，御宴楼的分店下个月就要开业了，你这小破店夹在中间，多碍眼啊！危房改造，我这店去年才翻新过，怎么可能？我说它是危房，它就是危房，上面的关系我都打点好了。张威，你最好识相点。各位，这人叫张卫，以前是我御宴楼的行政总厨，因为把用尿泡过的海鲜端客人吃被我开除。这种店，你们说该不该砸？你血口喷人！我血口喷人，你要是干干净净，人家查你干嘛？给我砸！住手！小张，这店要是拆了，我那房子可就成废墟了。我一家老小就指着这租金过日子呢。王叔，我会处理好的。你怎么处理？人家芳林集团是大企业，你有什么？这店要是撑不过去，我就只能收回房子了。你可别怪王叔不讲情面。张伟，你以为留着那些证据就能扳倒我？芳林总部的孙副总是我妹夫的大舅子，你斗不过我。3天500万，少1分都不行。要么拿钱走人，要么我把你这破店推平。你猜我能不能做到？我明明什么都没做错，我保住了御宴楼的招牌，却丢了工作。我说了真话，却成了过街老鼠。我靠手艺活下去，他们连一条活路都不给我留。这世道凭什么？检测到宿主出现生存级危机，厨神系统紧急启动。这是什么？公子，你这里有没有酒水？我大哥呛到了。酒水今天买完了，只剩下这个了。这是什么？这水怎会如此漆黑？这是可乐，清爽解腻。可这大哥，公子给的，喝吧。大哥，爽！公子，这什么？为何如此甘甜？这是可乐，
也叫神仙快乐水，喝下去可以忘掉忧愁，是炎炎夏日的不二之选。神仙快乐水是了。此等佳尿，定是神仙才能来饮用的佳尿。如此珍贵的东西，就这样被我喝了。公子，若是献给皇帝，你这不值什么钱，我还有1箱子呢。1箱？公子，这是我们全部的家当。我知道，这绝对比不上公子这顿饭的1/1000。若是公子日后有所需求，可以拿着这枚玉佩去胶西虎头营找我，我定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我们走。出来吧，他们走了，你安全了。出来吧，他们走了，你安全了。大哥哥，对不起，我不该给你带来危险的，但是他们要杀我。你叫什么名字？芸娘。检测到重要历史人物当朝公主沈芸娘，任务引导沈芸娘前往永安城大营，历史走向已产生偏移，接受或拒绝。这个小女孩居然是那位未来的女帝，她会在我这里。大哥哥，芸娘不该给你惹麻烦的，芸娘这就离开这里。先吃饭吧，吃完饭再说。你吃饭就吃饭，别哭啊。大哥哥，我爹爹说有坏人想要这块牌子，只要拿着这块牌子去永安城，找一个姓陆的伯伯，能救好多人。可是我找不到路了。沈芸娘，这可是未来大夏国的开国女帝啊！据说沈芸娘7岁那年，叛军杀入皇宫，沈芸娘被迫逃离京城，前往永安城，后自永安城起兵夺回正统。这么看，我所在的这个历史时间，应该就是大梁末年。谢谢大哥哥。大哥哥，芸娘会死吗？不会的，芸娘不会死的。你可是未来的大夏开国女帝，怎么会死在这里？虽然她是未来的女帝，可现在也只是个孩子。明明是个连自己都饭活不下去的人，却还是见不得一个孩子受苦啊！张威啊，张威，你还是狠不下这个心啊！任务接受，触发主线任务，护送历史关键人物沈芸娘前往永安城大营，期限3日内。警告：历史因为宿主的介入产生偏移，后续影响不可预计。芸娘别怕，明天我带你去永安城。现在先好好休息吧。3天。我现在连自己明天能不能保住这家店都不知道。走一步看一步吧。这碎银子有什么用？检测到古董，银锭3枚，纯度75%，共12两，兑换现代货币24000；铜钱8枚，大梁天宝，兑换现代货币800；玉佩1枚，和田青白玉，前朝军中信物，历史价值极高，兑换现代货币18万。总价值204800，已存入宿主虚拟银行。什么？就这点东西有20万？就一顿饭？检测到宿主资产足够，可兑换技能香料调配，可购买高级冰箱1台，是否兑换？原来香料可以这么搭配。有了这些，别说是御宴楼，就算是芳林集团，我也未必不能碰上一碰。什么味道？好香啊！我先不跟你聊了，我好像看到了宝藏。老板，你这烤的什么啊？闻着也太香了吧！大哥，这是我秘制的脆皮五花肉，免费试吃，给点意见。老板，你这也太好吃了，给我来1份，不2份，给我也来1份，我要10份，我也要。张威，生意不错呀。马耀宗，你来干什么？我就是来看看你这个被我赶出御宴楼的丧家犬，在我即将建好的大楼前又搞什么花样？这人谁呀？这么嚣张！各位，我是御宴楼的老板马耀宗，你们面前的这个叫张威，因为把尿用液泡过的海鲜给客人吃，被我开除了。这样的人开的店，你们也敢吃？放屁！明明是你把尿液泡过的海鲜端给客人，现在却要赖在我的头上。你觉得他们是相信我这个御宴楼的老板，还是更相信你一个街边小贩？你把他的摊子给我掀喽！你们干什么？马耀宗，你会遭报应的！报应？张伟，别忘了，你只有3天时间，不对，现在是2天了。2天后拿不出500万，我就让推土机来帮你搬店。马耀宗，你够狠！可是，你以为这样就能逼垮我？检测到宿主压力急剧升高，当前状态开签倒计时2天，建议完成古代任务。此次任务高风险，请宿主做好危机应对准备。拼了！检测到宿主即将进入高危区域，建议宿主携带以下物品：急救包。确实，古代战场上刀剑无眼，万一受伤感染，破伤风就能要了人命。
是否兑换？什么？这点东西要5000块？大哥哥怎么了？没事，就是想到了一些事情。系统，你坑人啊！系统会根据实际情况定价，本系统保证绝对。算了算了，兑换。大哥哥，这是什么？这是能救命的东西。芸娘，今晚大哥哥要去一个很危险的地方，你留在烟雨阁，就像白天一样，谁来都不许开，知道吗？大哥哥，你是不是要去找那些坏人？他们很凶的，会杀人的。大哥哥答应会送你去永安城，但是路途遥远，光靠我们2人不够。可是没有可是，来，大哥哥给你看个好东西。这是夜明珠吗？差不多吧，晚上把它放在小爷头旁，它会一直亮着。这太贵重了，芸娘不能要。拿着，这是我送你的礼物。大哥哥，你是除了爹爹之外，对芸娘最好的人。史书上的那位女帝说，在7岁那年遇到了神仙，说不定哪位神仙就是我呢。前方3公里处为礁溪虎头营地界，检测到周围有武装人员活动的痕迹，建议宿主提高警惕。3公里，按我现在这个速度，大概40分钟能到。问题是，到了之后怎么说？难道说你好，我是昨晚给你们做饭的那个厨子，你们追杀的小女孩现在在我那儿，请你们送我们去永安城？不行不行，这帮人是流寇，不是善茬，得先摸清他们的底。别让他跑了！大人有令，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跑啊，继续跑啊！虎头营的王猛，王大当家的，怎么像条狗一样趴在地上？王猛是昨晚那个刀疤脸，他怎么伤成这样？检测到关键人物王猛处于危机状态。任务描述：王猛若死亡，礁溪虎头营记1人将群里无视，建议立即采取行动。警告：当即关节点装备精良，正面冲突胜率不足10%。废话，我当然知道胜率很低，但是不救他，芸娘就是死路一条。冷静，张威，冷静！你是一个厨子，不是战士。厨子就要有厨子的战斗方式。姓王的，你也有今天！杀了我们那么多兄弟，你以为躲进这穷山恶水里就没事了？哼，落在你们这些阉狗手里，老子认栽！要杀要剐痛快点，嘴硬！来呀，先剁他一只手，带回去给督主交差。王猛，闭眼！我的眼睛，我看不见了，有人放毒烟！城主，跟我走。公子，你别废话，走得动吗？走不动了。公子，你走吧，别管我。来不及跑了，看来只能用那个办法了。奇怪，今天明明是晴天，怎么突然起雾了？小心点，这不正常。来者何人？报上名来！你问本座是谁？你可知你脚下的这片山林是谁的地界？啊！这是妖术！我听说这片山林闹鬼，经常有人在雷雨天看见一座凭空出现的楼阁。难道……闭嘴！什么妖术？定是叛军余孽在装神弄鬼。果然，古人最怕的就是神仙鬼怪。本座乃是这山的山神，尔等铁敌肆虐我山林，可有想过山林尊严不容践踏吗？是神仙！不，是山神！是山神爷爷显灵了！退！头，我们要是回去了，公公会……山神显灵，再追下去也没有结果。退！真他妈刺激，差点就尿裤子了。公子，你到底是何方神圣？我说过了，我就是个开饭馆的。任务完成，营救王猛，检测到王猛好感度大幅提升，当前好感度信任。这系统还真够硬核。公子，这是……别乱动，箭头的倒刺已经把肉撕烂了，我现在只能先止血。天亮后必须找个真正的郎中。公子，王猛只是一介莽夫，您……我有一个朋友需要你的虎头营帮他，是昨晚那个小女孩，对吗？对，王猛，我能信任你吗？公子救命之恩，王猛没齿难忘，唯愿在公子帐下受犬马之劳。公子莫慌，是自己人。大哥，你弟兄们在这片山林里搜了一整夜，哭什么？老子还没死。是谁救了大哥？公子，你是昨晚那位？困死了，不过看这阵仗，
你们虎头营的人还挺重意义的。这就是虎头营，说是300号人，但加上老弱妇孺，能打的恐怕不到150。靠着这点兵力想要抵抗叛军，简直是送死。大哥，是谁把你伤成这样的？老子带人去剁了他！老二，先别画虎，是铁面卫，又是那群阉狗。这人是谁？在下张卫，开饭馆。开饭馆的？开饭馆的能从铁面卫手底下救人？大哥，此人来路不明，恐怕是朝廷派来的探子。我要真是朝廷探子，救你们大当家做什么？钓鱼执法。什么法？就是先救再抓，放长线钓大鱼。我用得着费这劲？要杀他，昨晚他就死。够了！老二，公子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昨晚在山林里，若不是他，我的脑袋已经在铁面卫的马背上了。虎头营第一条规矩是什么？有恩必报。那就把刀收起来。野菜煮树皮，天天吃这种东西，难怪王猛一身武艺，还被那群铁甲卫逼到这种地步。检测到宿主周围存在大量营养不良个体，支线任务出发，是否接受？200个。我一个小餐点的厨子，从来没做过这样的大锅饭。3万，系统啊系统，你可真会坐地起价。不过3万换人心，这买卖不亏。这箱子哪儿来的？刚才地上还什么都没有。大娘，您那锅能借我用用吗？啊，可以。奶奶，好香！这是什么？怎么跟米粥一个味道？不对，比米粥还香。尝尝。甜的，是甜的。虎头营的各位，在下初来乍到，没带什么礼物，这锅糊糊算是我的一点心意。数量有限，老人和孩子先吃，有伤的兄弟先吃，身体好的等下一锅。都听到没有？按公子说的做。山神显灵，四下天凉。公子，您说您是开饭馆的，可您的饭馆怕是开在天上了。永安城在这里，从胶西过去，正常行军至少要2天。公子这地图比军中的舆图还精细，这线条，这标注，神仙手段，绝对是神仙手段。定制打印版了解一下。二当家，问你个事。什么？寨子里现在有多少粮食？够吃几天？粮食？哪儿来的粮食？山上能挖的野菜都快挖光了，树皮也剥得差不多了。照这个吃法，再撑5天，就得开始饿死人。如果我给你们提供粮食，管饱的那种，条件是你带着你的人，护送一个人去永安城，曾交吗？什么人？一个7岁的小女孩。就为了一个丫头片子，你愿意拿出这么多粮食？她不是普通的丫头片子，我不会让你们白干。300斤大米，200斤白面，50斤菜籽油，外加腊肉和腌菜。事成之后，再加1倍。你上哪儿弄这么多粮食？这年头，就算是永安城里的富户，也拿不出这个数。这你不用管，就问一句，成交不成交？公子若能救这一寨老小的命，我李铁这条命就是公子的。别说是护送一个小女孩，就算公子让老子去单挑铁面卫，老子也不皱一下眉头。支线任务宝石之恩完成，大宗粮食兑换，也就是说，我可以在系统里买粮食带到古代来，全买下来大概10万块，加上之前换的技能和干粮，我户头里的钱还够用。明天就是和马耀忠约定的最后一天，500万。我还差400多万，只要能把芸娘安全送到永安城，系统奖励的钱也许够用。或者，王猛，最快什么时候能出发？公子想要多快？明天天亮之前。孙老师，我有一些古董要出手。各位老铁，看到没有？这就是跟我马耀宗作对的下场。今天我亲自送这破店上路。停！哟，这不是张大厨吗？我还以为你跑路了呢。怎么想通了？马耀宗，我们可以谈谈。哈哈哈哈！张威，你是不是还没睡醒？我推土机都开到你门口了，你给我说要谈谈，你不会真觉得你手上的东西有用吧？我告诉你，没有500万，今天这店拆定了。马耀宗，做人留一线，日后好相见。
你确定要做的这么绝？绝？我这叫绝？张威，你看看你这破店，再看看那分店，下个月开业，整条街都是方林集团的，你一个被开除的厨子，连房租都快交不起，你拿什么跟我谈日后？你还有后吗？没话说了，张威，我劝你识相点，现在跪下来求我，我可以考虑再给你3天时间收拾东西，怎么样？那你的意思是没得谈了？谈500万，现在立刻拿出来，拿不出来，老刘，准备。这不可能，你哪来这么多钱？500万我现在就可以给你，1分不少。现在请马老板带着你的人给我滚！你昨天还欠着一屁股债，你账户连5000块都没有，我查过你，我查过你的。我操，真的500万？这人什么来头？昨天不是还被贴封条吗？老铁们看到没有？反转了，这哥们真拿出500万了。关注主播不迷路，后续我接着蹲。马耀宗，去年你用尿泡海鲜的那些进货单的复印件，每一张我都留着。今天我能拿得出500万给你，明天我就能拿出500万打官司。你猜，方林集团总部的人看到那些单据，你这个御宴楼的老板还能当几天？张威，你给我等着，这事儿没完。第一步走完了，接下来检测到宿主现代危机初步解除，系统升级条件已启发。当宿主抵达永安城后，系统将在永安城内指定位置生成烟雨阁分店。分店具备与主店相同的跨时空接待能力，宿主可自行决定现代与古代、白天现代的限制。在古代开饭店，在现代用古董换钱，这才是系统真正的用法。孩子们应该吃点甜的。公子，穿过这片树林就到永安城了。多谢兄弟们了，待我在永安城落脚，兄弟们来我这儿吃饭，不收钱。多谢公子。公子，永安城到了。检测到宿主完成世界任务，奖励已发放。进城。大哥哥，为什么没有人来？新店开张，没有名气，正常。来到这永安城已经2天了，芸娘要找的那位大人还没回来，他的身份不能暴露。只是系统给的时间不多了，10位客人，看来只能运用一些现代的手段了。好香，香就对了。真不要钱？不要钱，大爷，您坐，我给您盛。米是真米，还有肉。老天爷，这年头居然还有肉粥不要钱！快来，快来！西街新开的馆子，白送肉粥，是真的肉，真的米。老板，真的免费。娘，好喝，还要。这年头还有这样的善心人。烟雨阁，没听说过，去问问什么来路。免费试吃，哼，这是要拿银子砸人气。掌柜的是个外地人，有点意思。这位想必就是掌柜的了，在下醉仙中周玉堂，听说这新开了一家馆子，特来拜会。周掌柜，幸会。在下张威，初来乍到，开个小店糊口而已。醉星居的名号，进城第1天就听说了。永安城第1酒楼，失敬失敬。店倒是不错，干干净净。只是张掌柜，你怕是不知道永安城的规矩哦？什么规矩？永安城虽说是军镇，但饮食这一行向来讲究个先来后到。我醉仙居在这城里经营了20年，不敢说垄断，但满城的老饕10个有9个认我家的招牌。你这一开张就大张旗鼓的免费送粥，是在抢客？周掌柜误会了，我这不是抢客，是请客，请不起大鱼大肉，只能请1碗粥，聊表心意。醉仙居做的是山珍海味，烟雨阁做的是家常便饭。咱们井水不犯河水。可你这粥香飘了半条街，我家今儿中午的客人少了30%。那周掌柜的意思是？就这，碎肉末、粗盐、野葱，食材粗糙，做法简陋，毫无技术含量。张掌柜，你这水平想在这永安城里立足，怕是……周掌柜，尝尝。尝一口吗，周掌柜？就是，人家老板都开口了。周少爷是怕不好喝，打自己的脸吧？
我醉仙居的后厨，光是一锅上汤就要用3只老母鸡熬6个时辰。我会怕喝一碗碎肉粥？怎么样？一般。明天给我留一碗。好嘞，明天给周掌柜单独留一锅。大哥哥，他说一般，为什么明天还要来？芸娘，这就叫真香定律。真香定律就是嘴上说不要，身体很诚实。等你长大了就懂了。第一天应该不止10位了，不过醉山猪的少东家亲自上门，我这小店也是要热闹起来了。支线任务已完成，奖励发放中。太好了，任务完成了。各位，今天粥送完了，明天照旧。小店还有米饭炒菜，能付得起铜板的里面请。去查这个张威什么来路，用的什么米什么盐，给我查清楚。少东家，那明天让他的店开不了门。谁是掌柜的？我是。几位兄弟有事？有人让我们给你带句话，你这店开不得。谁让你们来的？你得罪不起的人，识相的3天之内关门滚蛋，不识相的。系统有没有防孙用的东西？检测到宿主面临人身威胁，临时技能格斗 F3已解锁，持续时间30分钟，3天是吧？行。回去告诉你身后的家伙，有什么手段冲我来，再踢我的锅，我拆他的家。滚！张掌柜，听说今晚有人闹事，可需要我帮忙？小喽啰而已，不劳周掌柜费心。不过有一件事我很好奇，周掌柜怎么知道有人闹事？莫非周掌柜一大早就在这附近喝茶？永安城说大不大，什么事都传得快。我今天来是想和张掌柜做一笔买卖，这是我醉香沟的招牌，3禽上汤，由3只老母鸡、1只肥鸭、1只乳鸽，文火熬6个时辰，味道鲜香，比你那肉末粥强上不少。张掌柜，你是个聪明人，烟雨阁这点营生赚不了几个钱，不如这样，你把这免费送粥的噱头停了，来我醉香做主厨，岳父是你现在的10倍。好汤，火候精准，用料扎实，可惜差了点火候。你什么意思？周掌柜，你这汤熬的是鸡鸭鸽，我的粥熬的是人心。你的汤再浓，浓不过人情；我的粥再淡，淡不过世道。月逢10倍，我不去，但这永安城的百姓随时可以来。张月，你别敬酒不吃吃罚酒，永安城的饮食行我说了算，那就走着瞧。哼。和米铺、盐铺打个招呼，从明天起，卖给烟雨阁的米和盐价格翻3倍，我倒要看看拿什么送粥。张掌柜，对不住，从今天起米价翻3倍。我家掌柜说了，这是上面的意思。上面？哪个上面？醉仙居的周家在永安城做了20年，米铺的东家是周掌柜的表舅，您得罪了周家，就是得罪了半条街的买卖人。我知道了，这车米我照价收，回去吧。这个周运堂不简单啊，要不是我的米大多数是从现代进的，被他这么一整，还真就没了办法。大哥哥是不是没钱了？没事，一点小麻烦。客官，粥已经送完了，要吃炒菜米饭的话，里面请。在下闻了一上午的香气，实在是受不住了。东家，就买1碗粥。我知道这枚铜板付不起这粥的价格，但在下也就只剩这点了。既然饿了，为何不早点来排队？子曾经约过，君子不食嗟来之食。可方才有位乞丐大哥端着碗从在下面前经过，检测到历史关键人物陈印之，身份未来大夏朝状元郎，居然是陈印之，那位推动了大夏朝30年文学改革的大人物。谁能想到，这位大人物在年轻时也曾因为1碗米而发愁，只剩锅底这点了，不算正经粥，就不收钱了。慢点吃，吃快了伤胃。好吃，太好吃了！为什么这么好吃？在下陈音之，读圣贤书15载，自诩清高，不为5斗米折腰。可今日为1碗粥折了腰，折完才发现，真值。你几天没吃饭了？3天，家中粮尽，书都卖了一半。这枚铜板本是留着买纸墨的，可今日若不喝这碗粥，怕是连明天都撑不过去。子曰：无功不受禄。这1枚铜板，请掌柜的务必收下。
锅底刮的粥不值1枚铜钱。功不抵过，过不掩功。粥不值钱，但救命之恩值钱。掌柜若不收，在下便只能长跪在此了。我收。不过我有个小忙想请你帮。我这店呢，刚开张，牌匾是有了，可店里还缺一幅字，我请你题个字，这粥就当字钱了。掌柜不嫌在下的字丢人。芸娘，嬷嬷。好字，字好有什么用？这年头，字好不如饭好，吃饱了才有力气写文章，有力气写文章才能考功名。在下已经错过了2次乡试，连赶考的路费都凑不出。这幅字可比这顿饭值钱多了。以后每天来店里管你一顿饭，就当你赊账了。若是你考上功名，记得10倍还我；若是没考上，就来我店里做个账房先生。敢问掌柜高姓大名？张威，弓长张，巍峨的巍。张掌柜，今日之恩，臣因之铭记在心。日后若有出人头地的一天，定10倍、100倍相报。这未来的状元也是被我碰到的。对了，系统你能不能告诉我，他当上状元之后月俸多少？宿主请着眼长远，不要只盯住工资。开个玩笑，下次他再来，多煎个蛋。大哥哥，那个书生哥哥以后真的会当大官吗？会。你怎么知道？因为我看人很准。掌柜的，行行好，奴家是从胶西逃难来的，男人死在路上了，家里就剩奴家一个人，3天没吃饭了，求掌柜的赏口饭吃，让奴家干什么活都行。3天没吃饭，面色比我还好，逃难来的，手上一个茧子都没有。这人的演技比马耀宗手下那帮群演还差。检测到特殊人物接近，身份翠儿，醉眼居后厨帮工，潜入烟雨阁偷学配方，建议将计就计。周玉堂断我米盐还不够，还要派人来偷配方。好，既然你派人来学，我就教，但教会了你，头疼的可不是我。正好店里缺人手，你要是愿意吃什么，就留下来在后厨帮忙，包吃包住，每月再给50文工钱。多谢掌柜的，掌柜的大恩大德，奴家做牛做马也要报答。就这水平，还能在醉鱼棚当帮工，连个葱都不会切。你在老家不做饭？奴家以前是帮人洗衣服的，不太会做饭。掌柜的，您往锅里放的是什么东西？调料啊，独门秘方，祖传的。记吧，记吧。味精、鸡汁、13香，这可都是现代工业的产物。你就是把配方原封不断抄回去，也做不出来。慢慢来，熟能生巧。来，我教你，切葱要这样。掌柜的，您人真好。没什么，厨艺不是敛财的手段，更不应该是独门秘方。有人想学，我就教。大哥哥，这个姐姐好奇怪，她说她没接触过后厨，可是她绑围裙的结跟你绑的一模一样。我知道，是我故意让她慢慢学的。去告诉翠儿，3天之内必须把配方抄回来。另外，明天让衙门的人去查他的地契。新来的外地人地契未必干净。少爷，您这是？断他米盐只是让他活不下去，查他地契是让他彻底关门。张卫，你以为你能在永安城站住脚？这永安城的买卖信收。按你抄回来的方子，原样做一遍。是，东家。你确定你把它每一步都记下来了？东家，奴家发誓绝对没有遗漏。那就只有一个解释：张威从头到尾就知道你是卧底。掌柜的，从头到尾都知道，那他为什么还对我那么好？明天我亲自去一趟知府衙门，这永安城不欢迎外地人开的馆子。周掌柜，这是明前茶，一起品鉴一下。姓张的，你耍我？哦，我怎么耍你了？你教翠儿的配方根本做不出你店里那个味道。周掌柜，翠儿是个好姑娘，她学的每一样东西都很认真，但我的酱料是独家秘制的。这罐酱料我花了3年时间调配，里面有32种原料，每一种的配比、投放顺序、发酵时间都有讲究。我又怎么会让她看到呢？就算看到了，也有味精、13香，现代工业。小子，学去吧。张掌柜，你赢了这一局，但永安城不是光靠一碗粥、一罐酱就能站住脚的。翠儿，你想留就留下吧，反正这店也开不长了。掌柜的，他明天要去知府衙门告您，说您地契来路不明，
猜到了，他断我米盐，没能让我关门，派人来偷配方也没偷成。您知道，下一步他只能动官面上的人。翠儿，你学厨的天赋不错，如果这店真的开不下去了，你就回醉仙姑，用我教你的本事，好好做菜。掌柜的，您为什么不生气？为什么不骂我？骂你有什么用？你不过是一颗棋子。大哥哥，是陆伯伯，陆将军回来了，带了好多人。周掌柜要动官面上的人，那正好，这永安城最大的官，我可要认识认识。本将军听说有人带着公主来到了我永安城，就是你。想必您就是陆远山，陆将军。若是您口中的公主是芸娘，那确实是我带她来的。大胆！公主名讳也是你能叫的？住手！退下！你带公主来永安城，自是有功，本将军还不至于这样为难你。公主殿下何在？陆伯伯！哎呦，我的小公主啊，你可悠着点儿。陆伯伯，我爹我娘都……好了好了，陆伯伯在，你就安全了。等我准备好了，就杀回王宫。芸娘，你就跟我回将军府。我不去将军府，我要在大哥哥这里。为什么？因为大哥哥做饭好吃。胡闹！他就是一个厨子。你贵为公主，在这小小的饭馆里，像什么话？我不管，我就是要和大哥哥在一起。公主殿下，你给我做碗面。公主殿下说你做饭好吃，本将军倒要看看你做饭能有多好吃，能让公主殿下喜爱到这样。稍等。不过是一碗华而不实的面条，真能有这么好吃？居然是精面！这东西每年上贡给皇上，要30两银子才能买到1斤。那个白面我吃过，里面都还有着些许的麦麸。再来一碗。马上就到。好面！自从我自边关回来，就一直认为食物只是果腹即可。可今日你刷新了我的观点啊！多谢将军抬爱。大胆张威，你窝藏公主，私设私盐私粮，该当何罪？不知道在下何罪之有啊？好小子，有种！张掌柜，你这碗面里用的盐比贡盐还纯，用的面比我见过的精面还细。永安城没这些东西，整个大梁也没有。将军刚才说食物只是果腹即可，但将军，这永安城的百姓连果腹都做不到。什么意思？来我店门口讨免费粥的人越来越多，我问过，将军库里的粮食应该撑不了3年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一个开饭馆的，但恰巧我手上有一批粮食。你一介散户能有多少粮？10斤、100斤、1000公斤精米。1000公斤？你莫不是在戏耍老夫？不光有米，还有盐油面，只要将军需要，我都能弄来。但有2个条件：第一，不问来路；第二，拿东西换。我不要金银，我要字画、陶瓷、古玩。你要那些不值钱的玩意儿做什么？各有所好。张威，你可知道，如果我现在把你拿下，你的粮食照样是我的。将军不妨试试。系统传送回现代。收到。人呢？什么情况？大白天的还能闹鬼了不成？给我找！一定不用找了，我在这儿。这是10斤精米，陆将军，不妨看看。这是神仙手段。你说这小小一袋子有10斤？正是现代真空工业空间压缩技术，你就猜去吧。这是什么材料？竟然有这样的韧性！拿刀来！是米香？不对，这米香比贡米都要香甜。神仙手段，这是神仙手段！竟然有如此香甜的大米！张先生神仙手段，这米比皇家的贡米都要香甜。这一手须弥金子的仙术，更是让陆某大开眼界。陆某刚才多有冒犯，先生，您手上真有1000公斤的精米？我张维从不说谎，不过在此之前，有件事需要陆老帮忙。说来听听。我这烟雨阁最近遇到了点麻烦，醉仙楼的周掌柜想要让衙门查封我，不过是件小事，吃了你的饭，拿了你的米，这人情我要了。明日起，这周玉堂再也不会找你的麻烦。那芸娘，公主殿下还是得和我回去。哦，不过公主殿下如果实在想留在这里，那就留这儿吧。谢谢陆伯伯。恭喜宿主获得重要历史人物陆远山的好感度，检测到宿主即将进入重大历史事件，兵临城下，
检测到宿主即将进重大历史事件，永安城大饥荒，半年内让烟雨阁分店递布永安城。哪个是张卫？我就是，有何贵干？奉知府大人之命，核查烟雨阁地契。有人举报你这店的地契来路不明，涉嫌私占官地。我的地契是将军府开发的，手续齐全。将军府开发，那是半年前的事儿。如今知府衙门接到举报，就得重新核查。在核查清楚之前，烟雨阁暂停营业。张掌柜，我说过，这永安城不欢迎外地人开的拐子。欢不欢迎可不是你说了算。你不过是一个不知道从哪儿冒出来的野厨子，带着一个野丫头。你们这种人在永安城就得趴着。陆将军，您怎么来了？谁封的店？回将军，是知府大人的命令。有人举报烟雨阁地契来路不明。地契来路不明？这块地是我将军府的产业，半年前是本将军亲自签章卖给张掌柜的。你说来路不明，是在说我陆远山来路不明？不敢，小的绝对不敢，都是他。周玉堂昨晚来知府大人府上，说烟雨楼的地契有问题，让知府大人派人来查。小的只是奉命办事，求将军明察。王师爷，你……周云堂，你在永安城做了20年买卖，你爹当年跟我一起守过城，我敬你周家3分。但你今天带着衙门的人来封我将军府的产业，当着我的面说我侄女是野丫头，这永安城什么时候改姓周了？将军，草民绝无此意，草民只是……你只是什么？将军饶命，小的再也不敢了。你不跪，将军，我周家在永安城3代经营，从未对将军府有不敬之心。今日之事是草民做错了，但草民不服。不服什么？这个张威，他半年前突然出现在永安城，带着谁也查不出来系的米盐面油，他的东西比贡品还好，他的手段比神仙还玄。这样的人，将军你真的放心？他什么来路我查过，但我查不出来。可查不出来，不代表他是坏人。张掌柜来永安城开了饭馆，免费送粥，收留流民，还帮着安置了几个无家可归的孩子。他的粮食我已经验过，干净香甜，比贡米都好。最重要的是，他愿意把这些粮食拿出来。周院堂，你们周家在永安城赚了20年银子，你拿出过1粒米给守城的弟兄们吗？周院堂，烟雨阁是我将军府召的，那烟雨阁的丫头是我的侍女，姓沈，你应该知道她是谁。跪下！当朝姓沈的只有皇上，草民知罪。张掌柜，他得罪的是你，你想怎么办？你什么意思？周掌柜，起来说话。你在可怜我？我想和你谈一笔买卖。我的醉星军都快被你挤垮了，你还要跟我谈买卖？张爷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坐下，喝碗粥，我们慢慢说。周玉堂，张掌柜让你做你就做。你今天在鬼门关走了一遭，喝碗粥压压惊。周掌柜，你从第一天就想知道我的粥里到底放了什么。你一直以为是我的手法厉害，或者是我的用料比你好。对，我用的盐比你的纯，用的米比你的精，用的酱料你仿制不出来，这是实话。但这些东西我做得到，你做不到。你再花20年研究厨艺，也做不出我这碗粥的味道。但你现在是在羞辱我。不是，我是在告诉你一个事实，你和我不是对手。这罐酱料我可以每个月供应你一批，你用这些酱料在醉仙城推出几道新菜，价格你定，利润你赚，我只收酱料的成本钱。你要跟我合作？永安城不是只有一条街，你醉熏楼做的是山珍海味，我做的是家常便饭。你的客人吃不空我，我的客人去不起你那里，我们俩争有什么意思？更重要的是，城外不知道什么时候就会打仗，城里的粮食不知道还能撑多久。到那时候，我们是继续斗，还是联手扛过去？张掌柜，你今天明明可以让我……为什么？因为永安城需要醉师军，也需要烟雨阁。你垮了，醉师军垮了，这条街上会少一个招牌，城里会多10个没饭吃的伙计。我不愿意看到那一天。张掌柜，今日之恩，周某记下了。酱料的买卖我做，从今往后，烟雨阁和醉宫城不再是敌人。好，张小子，
这化敌为友的手段做得好，王师爷。在，将军有何吩咐？带着你的人滚回知府衙门，告诉知府大人，烟雨阁的地契是我陆远山签的。再有人拿地契做文章，让他来找我。是，小的告退。恭喜宿主完成隐藏任务，化敌为友。醉仙居少东家周云堂从敌人转变为合作伙伴，奖励永安城声望加500，解锁技能商业谈判 LV1，系统提示周云堂好感度从0增长至50，额外提示烟雨阁与醉仙居联手，将在永安城大饥荒事件中获得更大主动权。粥煮好了，今天照常营业，每人1碗免费粥，管够。敢问可是张掌柜？不买保险啊，不是，是我。客官吃饭？不吃饭，在下赵四，西街裘缎庄王家的赘婿，今日特来拜访张掌柜，有要事相商。姑爷找我有什么事儿？掌柜的，大家都是自己人，不用慌了。装什么？您一个外地人，能在永安城开这么大的店，没个靠山谁信？我都打听过了，您和陆将军府上走得很近。陆将军那个半年前接回来的远房侄女，隔三差五就往您店里跑，这说明什么？说明您也是入赘的。我不是赘婿。别不好意思，在下入赘王家12年，什么场面没见过？刚进门那会儿，老丈人连正眼都不看我。现在呢，账房钥匙在我手里，铺子的进出货都得我点头。这些经验我都可以分享给你。这是我们赘婿互助会的入会手册。永安城里入赘豪门的兄弟一共有23位，我是会长。今天来就是诚邀张掌柜入会，不收钱。赵姑爷，你找错人了。不是赘婿，那您和陆将军府上是什么关系？我可听说了，陆将军前几天亲自登门，在您店里。陆伯伯是来找我的，我是大哥哥的徒弟，不是他娘子，而且我才8岁。那您真不是赘婿？真不是，我就是个开饭馆。那太可惜了，张掌柜这气质，这谈吐，这笼络人心的手段可惜。不过没关系，我们互助会最近正在过招，不拘一国降人才。张掌柜有兴趣来参加一次吗？就明天晚上。上个月我娘子过寿，我攒了3个月零花钱给她打了只银簪子，结果她说款式太土，当着满桌宾客的面把簪子摔在地上，我蹲下去捡，她还踩我手指。兄弟，你这算啥？我上回给娘子炖了锅鸡汤，她说咸了，让我当着全府下人的面把整锅汤喝完了，一大锅喝得我3天没下来床。各位，这就是心态问题。娘子说你错，你就是错。要记住我们的会训，娘子永远是对的。如果娘子错了，请参照第1条。张掌柜，您悠着点儿。没事，没事啊。赵兄，你们这互助会还真是人才辈出啊！怎么说话呢你？我们可是一心一意为了娘子，我骄傲。对，我骄傲。各位，在下不是有意笑出来的，只是没忍住。但是吧，我听来听去得出一个结论：你们不讨娘子欢心，不是没原因的。这么说，这位兄台有法子让我们讨娘子欢心？那是自然。我听了半天，就总结出了一句话：没钱真可怕。没钱真可怕。可是我们就是一群赘婿，从哪里搞钱啊？兄弟，你成都的？成都是哪儿？没事，这不重要。其实吧，你们的困境很简单，只要有银子，你们娘子就不会觉得你们没用了。大家也知道银子的重要性，可我们就是一群手无缚鸡之力的穷书生，要么是家道中落的小商户，没人脉没根基，做不起来。就是啊，你也是赘婿，知道我们的困境。别乱说啊，我可不是赘婿。你不是赘婿，那你来赘婿互助会干嘛？哎呀，就是啊，难不成是我们娘子派来的探子？别激动，各位，别激动，这位呢是永安城烟雨阁的东家。说来啊，这事儿怪我，不怪赵兄哈，我观各位都是能人异士，家里娘子呢对各位也是极好。我这正好有些小买卖，正好缺人，各位是否感兴趣？说与洒家听听。这个东西叫做煎饼果子，每天赵兄去城西找铁匠铺子打一个炉子。大哥，按照这个图纸打4个。好嘞。然后你们4个在烟雨阁，我教你们怎么做。首先这个面部，我调查过了，永安城有6条主街，28条小街。城内除去烟雨阁，像样的饭馆就只有醉仙楼这种大店，一般人根本吃不起。可城中人口众大，这煎饼果子顶饱，
是不少贩夫走夫的不二之选。果子嘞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我们烟雨阁研究的最新小吃，叫煎饼果子。来，公子，免费试吃。洒家不会骗你们的。那就尝一口。呀，太好吃了吧！老板，给我来一份，多少钱？人家只要3文。什么？只要3文？是的，我们东家定的规矩，凡是今日来的客人，只需要登记自己的地址，就是我们的终生什么来着？我要登记。反正只要您在这里登记一下，今日之后啊，来买煎饼果子都只需要3文。客官想吃点什么？赵四，你在这儿干什么？娘子，我在做点小生意。你什么时候学会做饭了？还有这招牌。不是的，娘子，我知道我是个赘婿，你和爹都看不起我，所以我就想着给我来一份。好嘞，娘子，您瞧好吧。恭喜宿主，赘婿网络节点初步建立，可覆盖区域西街、城东、南城、北街4家分号，4个街区的覆盖还不够。要想解决在历史上都有着浓密比永安城大饥荒事件，单这些还不够。我能从现代带回来的东西终归是有限的。大哥哥，你为什么要帮那些赘婿？你觉得呢？不是因为他们可怜？可怜的人很多，我不能每个都帮，但他们每个人背后都有一个在永安城有头有脸的家族，帮他们就是帮我自己。师傅，库存的米面快用完了。我知道了，发布出去，明日烟雨阁休业1日。为什么休业？我要去进货。果然还是现代自在。这半年来，我虽然每天都会往返古今，可一直没给自己放松过。现在手上有着不少古董，明天去聚宝轩看看吧，不知道这次能换多少钱。蕉叶白火焰，青花3绝集于一方。张威，又是大梁时期的宝贝，但是这色彩，小张啊，我可以上手吗？孙老师，请便。这东西确实是正品，可为什么没有土沁，也没有水染？这不科学，这太新了，新的让我害怕。孙老师，聚宝轩的规矩我是知道的，不问来路。上次小张带的也不过是些不值钱的瓷器，这东西不行，我得叫那2个老家伙来一趟。孙老师，考虑的怎么样了？小张啊，这东西啊，我拿不准，你等我打个电话。老孙啊，你说你这聚宝轩做的这么大，居然还要叫我们2个老家来帮你看点子？别贫嘴了，快过来！看来你这火眼金睛也要得白太杖喽。啊，就是这东西太开门了，这要是上拍卖，起码按亿算。可这东西怕不是某个大墓里刚出来的，我们要是收了，万一什么？富贵险中求啊！咱们稍微运作一下，就是几个亿的利润，这买卖做了这辈子都够了。可是有什么可是的？你胆子呢？压价必须压价。小兄弟，我们行里有句话叫“老的像新的，多半是假的”，这东西风险太大。老师的意思是，这个数，这是我能给的最高价了，这还是我冒着巨大风险。孙老师，你们的手段我是知道的，我这东西博物馆也没有。不过你们不放心，我再给你们点东西。张威，难道你把陈状元的墓盗了？别慌，孙老师，明人不说暗话。我知道聚宝轩一直以来渴望真正的宝贝，这陈银之陈状元的字，前年的拍卖价是6个亿。我当然知道这东西的价值，不过我没时间等拍卖，一口价2个亿。这砚台和这幅字你们拿走。你等我们5分钟。干了，2个亿，走聚宝轩的海外账户。小张，这100万是饶头，请你身后的那些兄弟们喝喝茶。以后要是还有货，就优先考虑孙老师我。孙老师客气了，如果不是你，我早就活不下去了。看来孙老师应该是觉得我身后还有人吧？可惜这些都是无本买卖，接下来就是采购物资了。这次还不知道要在那边待多久。高筋面粉2吨，精白米3吨，菜籽油500升，食盐200公斤，白糖100公斤，2吨？你说的是2吨，不是200斤？2吨，面粉2吨，米3吨。小兄弟，你是开食品厂的对吧？肯定不是开饭馆的，开饭馆哪有按吨买面的？我干了20年批发，开饭馆的来买面，最多50斤一袋，拎2袋走。你说你是开饭馆的，你那饭馆厨房比我家仓库还大。真是开饭馆的，就是生意好，用量大。500升，你知道500升油是多少吗？你炒菜还是泡澡啊？生意再好，这500升油你用到啥时候？你就说有没有吧，没货我去别家。哎，有，谁说没有？我老刘做了20年粮油，你要多少有多少。哎，行了，都在这儿了，你车呢？我叫工人帮你装车。这些货啊，1辆4米的箱货都不一定装得下。不用，车已经到了。师傅，您回店里开单子吧，我自己装就行。行，你慢慢装，我先去开单子。不知天高地厚的年轻人，等会儿有的你求我的。
货呢？我刚才放这儿的货呢？那么大一堆，全没了。装车了，谢谢刘老板。不是小兄弟，你什么车装这么快？我一转身的功夫铲车来也装不了这么快呀。车源介绍一下。下嘴哈。没睡着啊？这么多货，一眨眼就没了。压缩饼干、方便面、罐头。先生，您这是要进货吗？我们超市不搞批发。先生，您等一下，你买这么多压缩饼干是要发生什么事了吗？姑娘，这人是不是知道什么内部消息？是不是要打仗了？油价又要涨了？不造啊，难不成末日降临了？就像小说里说的那样。先生，您能告诉我您为啥要买这么多吗？是不是要发生什么事？没事，家里人多，胃口大。慢走。姑娘，刚才那个压缩饼干在哪个货架？我也去买2包。师傅，您回来了。回来了。大哥哥，不好了，将军府的粮库走火了。传令下去，所有人接力传水，快！将军，火太大了，根本靠近不了。那就给我拆墙，从侧面拆，能抢出一袋是一袋。将军，粮库顶快塌了，不能靠近。那可是全城的口粮，就算是死也要保住。这火势光靠水桶接力根本救不了。系统，我要买灭火器。商品定价由市场供求决定，这种情况你还涨价？当前环境，灭火器为稀缺资源，价格填动属正常商业行为。20具，快！陆将军，让你的人过来搬东西。过来10个人。张先生，这是何物？没时间解释了，看我的动作，拔掉这个销子，握住这根管子，对着火焰根部压这个把手。记住，对火焰的根喷，别对着火苗喷。愣着干什么？照做！灭了，火灭了！别停，分成3队，1队正面，2队侧面炮，把明火全部打灭。陆将军，使不得，先生又救了永安城一次，若非先生，这些粮食烧光，满城百姓就断粮了。将军，损失了多少？外围几个粮垛烧了，库房里面的存粮保住了大半，全城省着吃，还能撑半个月。半个月够了，我会再想办法补上缺口。但将军，今晚起火的原因还未查明，这次是粮库，下次可能就是将军府。将军现在要做的不是谢我，是把这个人和他背后的人揪出来。明白了，传令下去，全城戒严，从今天起，所有进出城门的人登记在册，粮库守卫增加3倍。今晚请先生来将军府共商查凶之事。你说真话，他不动；若是你说假话，你可听说过天打五雷轰吗？第一个问题，今晚粮库的火是谁点的？小人不知。这是雷电，雷公电母来惩罚我了。说，粮库的火是谁点的？是马管事，是将军府的马管事。他说事成之后给小人10两银子，让小人把进了火油的麻布塞进粮库后窗，再用火折子点着。马管事，他在将军府做了15年的工，你可知诬告是什么下场？小人不敢说谎。马管事的儿子去年在军中吃空掌，被将军打了军棍赶出军营。马管事记恨在心，半年前就和城外的叛军搭上了线。第二个问题，永安城里还有谁是弄烟？小人真的不知道，只知道马管事。但马管事有一次喝多了，跟小人吹嘘，说他在城里有个同伙，是能随时见到将军的人。至于是谁，小人真的不知道，真的不知道。他说的是真的。来人，请马管事过来，就说老夫请他喝茶。先生这个测谎仪比刑部18般刑器都管用。小玩意儿罢了。将军，马管事只是一个管事，他能在将军府潜伏15年不被发现，背后势力不容小觑。老夫明白，今晚请马管事喝完茶，明日便开始清查将军府所有近身之人。尝尝，醉熏城后厨今早新捏的，皮薄汤鲜，馅料里加了姜末去腥，蟹黄是现拆的，好功夫。不过周掌柜无事献殷勤，说吧，何事？张掌柜，客套话我就不说了。此次前来是感谢你救下了粮仓，不仅保住了全城百姓的口粮，也挽回了醉仙楼不少损失。这蟹黄包是为我之前的所作所为赔罪的。周掌柜客气了，大家都是为人民服务嘛。喝了这杯茶，你我恩怨一笔勾销。好一个为人民服务，张掌柜，我心服口服。此后
醉仙楼再不会给你使绊子。合作伙伴奖励：永安城声望加500，解锁技能商业谈判4级。系统提示：周玉堂好感度0到50，成功化敌为友。老夫在永安城过了10几个年，头一回见这么多花样。这红汤是什么？火锅，自己动手涮，想吃哪样涮哪样。来，我教你。蹭饭蹭饭！醉羽军今晚提前打烊，后厨那帮兔崽子都回家过年了，就剩我一个。陆将军也在。周家小子，过来坐。今晚不讲规矩，快快快！这被张掌柜叫做火锅的东西，爽口的很啊！这怎么吃啊？小子，孤陋寡闻了吧？来，老夫给你演示一遍。快，周家小子，快试试。好辣！张小子，快给老夫水，辣死老夫了！大哥哥，你那快乐水我能喝吗？上次芸娘想喝，大哥哥都说不能喝太多。今天都除夕了，喝都可以喝。周掌柜拿来了上好的花酿，我也不能太丢份不是？大哥哥最好了，是神仙快乐水。喝，今天管够。什么酒这么香？这酒多少年的？有些年头了。好酒，老夫这辈子没喝过这么香的酒。玉宴上的琼章玉液跟这个比就是水。周家小子，你尝尝。张掌柜，这个酒你卖不卖？不卖，今晚管够，但仅限今晚。将军，城北30有外发现叛军大营，事后来报，旌旗遮天，营火连绵数里，兵力至少在5万以上。传令，关闭城门，所有守军上城楼，点燃烽火。快，布防！陆老，吃点东西。吃不下，情况不容乐观。先生，我这永安城不大，将士们没有足够御寒的衣服，城中的粮草就算有先生的支援，也不过够全城吃上2个月。可你看那边，我们现在连地方有多少兵马都未知啊！这事儿简单，将军，试试这个。服侍，陆老试试便知。神物，这莫非就是传说中的千里眼？张先生，张先生，有此神物可以拯救我永安城数万百姓。陆老，原则上我不能把这东西给你，但现在是非常时期，仅此一副。够了，有了这千里眼，我就能观察他们排兵布阵，就能想到应对的手段。那陆老，如今燃眉之急已经解了一部分，先吃饭吧。好。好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，将军！发生何事？将军，城中爆发了疫病。后面排队，药材不够，今天只看重症。什么情况？是张掌柜的，您自己看吧。围城才5天，冻疮和风寒就扎堆了，城里药铺的生姜、柴胡、麻黄全断了货，风寒药一副都凑不齐。这还只是开始，再这么下去，不用叛军攻城，疫病就能把城拖垮。张先生，你那粥袍还开着吗？我闺女昨天没排上队，家里就剩半块糠饼。开着，只要我烟雨阁还在1天，粥就不会停。系统，兑换1盒抗生素，抗生素原价买多少钱都买。这个先给烧得最厉害的人用，碾碎化水喂下去，1天2次，1次1颗。这是？别问，能救命就行。大哥哥，你怎么了？芸娘，大哥哥要出去一趟，最晚明天回来，你留在这里，明天的粥多煮点。大哥哥，你是不是要回天上？对。那你还会回来吗？当然会，烟雨阁还在这儿呢。要点什么？棉袄、棉鞋、棉被、冻疮膏、抗生素、退烧药，有多少要多少。你这是剧组采购？不对，剧组没买过抗生素。你要这么多药干什么？支援山区，这张黑卡里面有2亿现金，我要的东西3天之内能不能调齐？棉袄和棉鞋我这里现货不多，剩下的要调。冻疮膏和退烧药没问题，但其他的药批发的规矩你也懂，没有手续我不敢出，钱我有的是，你想办法。这不是，只要你能搞定，这里面有100万，是你的酬劳。好，我试试。但是小兄弟，你能告诉我您要干什么吗？救命！3天，我今晚开始调货，棉袄、棉鞋、棉被，明天下午先装车，药品后天到位。你给我留个电话。电话不方便，货齐了我自己来取。将军，棉袄还剩不到200套，守夜的弟兄们只能轮流穿。张先生走了几天了？3天了。公主殿下天天坐在烟雨阁门口等，谁拉都不进屋。将军，
医馆里的药昨天就用完了，今晚又送来7个发热的士兵，老九实在没药了。城主，张先生走之前留的那些药还够用多久？昨天最后几个药丸碾碎了，分给3个烧得最重的，现在连姜汤都熬不出来了。城里的老姜昨天就用光了。公子到底去哪儿了？这都3天了，一点消息都没有。那就等。张公子是天人，他不会。有句话我憋了3天了，公子他万一不回来了呢？他回来不回来，永安城都得守。他走的时候说会回来，老夫就信他会回来。你也信？将军，张先生回来了，他带了好多东西，好多东西。丫头，别浪费水了，喝了也没用，腿烂成这样，活不了几天了。伯伯，你别说话，省着力气，等大哥哥回来就有药了，你再撑一撑。张先生真的会回来吗？会的，大哥哥一定会回来的。让开，都让开，有药了，张先生带药回来了。听我说，物资分3路，红标箱子是药品，留医馆；蓝标箱子是棉被和冬衣，送城墙上的守军；白标箱子是粮食和姜塔，分4访周侯。谦虚联盟到了没有？城西到了，城东到了，城南到了，城北到了。这是你们各自访的物资清单和发放方案。棉被按户分，每户1条，先给有老人孩子的；粮食按人头分，每人每天半斤米。周鹏统医嘱，姜糖每天每方20斤，不够了派人来烟雨阁里。记住了，不许多礼，不许囤积，不许倒卖。是。药品清单。蓝色盒子是退烧药，白色盒子是抗生素，红色软管1人1颗，开水化开胃。抗生素只给伤口化脓和感染的人用，剂量写在纸上了，记住，药量有限，先用给能救活的人。张掌柜，这些药别问了，救人。治完这里还有1车药在路上，全城的医馆都有份，不够再来找我。把重症的先抬进来，退烧药1人1颗，温水化开胃。排好队，排好队，粥管够，汤也管够，老人孩子先来，年轻的等下一锅。烟雨阁的招牌，不骗人。大娘，孩子要是生病就去医馆，张先生拿回来了药，病能治了。血停了。陆老，喝完姜汤暖暖身子。敌军情况如何？曹衡的军营纹丝不动。前几天久逢大雪，永安城内都出现了疫病，曹衡那边只怕更重。这就是他们迟迟不肯攻城的原因。是啊，根据这些天得到的情报，他们的粮草还充足，不出意外的话，再过几天大军就要压过来了。难道非得等他们打过来？永安城易守难攻，我们的士兵大多也以守城作战为主。若是正面对上曹衡的军队，只会更加麻烦，结局就只能这么耗着。陆老，我有个办法，或许能够不战而屈人之兵。哦，先生说来听听。曹衡的军队围城里久，又被大雪肆虐良久，纵使他们辎重完全，寒冷天对他们没有影响，可长期吃干粮冷饭，士兵们想必十分怀念美食。先生的意思是，我们给他们送顿饭。今晚你带虎头营的弟兄摸到曹高大营外围，不要靠近哨定，把东西挂在营地外面的树枝上，挂完就走。挂什么？每份用油纸包好，1份红烧肉，1份酱牛肉，2个馒头，再在旁边的树上插一面小旗子。公子，这么好的肉，给那帮围城的孙子送去。王猛，你记住，不会有人打心里期待打仗。在作为一个士兵和将领之前，他们首先是一个儿子。若是能有安稳日子过，又有谁愿意当兵呢？真他妈香，可惜要给那帮孙子糟蹋了。是。大哥，公子这法子能管用？管不管用不知道，但这是公子的决定，我们只要遵守就可以了。都弄好了吗？弄好了就撤。你闻到了吗？什么味道？这是肉，白面馒头。谁挂在这儿的？老天爷，这是给咱留的。是肉，我快2个月没吃过肉了。
死吗？你们不要命了？敌人送的东西也敢吃？谁知道里面掺了什么？队长，这肉闻着没问题。闭嘴！把树上这些东西全摘下来，集中到一处，谁也不许碰。我去禀报将军。烟雨阁赠，吃完再来。哼，永安城好手将军，此人在营地外围的杨树林里挂了几十份食物，每份里面是红烧肉、酱牛肉和白面烩的馒头。有人吃了。属下赶到时，有几个弟兄刚拿起来，还没入口。所有食物已经收缴，集中堆放在营地西侧。传令下去，所有收缴的食物全部就地销毁。通知各营，任何人不得私藏，违令者20军棒，再犯斩。是。好厨艺，好手段。妈了个巴子的，老子都舍不得吃这么好的白面馒头，他们居然给烧了！畜生啊，不吃也别糟蹋粮食啊！好了好了，陆老，他们怕有毒也正常。来来来，再不吃火锅都要凉了。哎！你们这帮小兔崽子，也不等等老夫！痛快！曹恒那王八蛋，怕是怎么也想不到，我们能这么逍遥快活。不过张先生，你确定这招有用？当然有用，不过还得再送几遍。还送？难道就让这白花花的粮食浪费在他们手里？王猛，冷静！我问你，若是你在吃不饱穿不暖的环境里待上10天半个月，突然有人把色香味俱全还管饱的食物送到你面前，你会怎么做？那当然是大快朵颐。可若是这时候有人下死命令要求你别吃呢？所以再等等，让子弹再飞一会儿。什么是子弹？没事，吃饭吧。将军有令，违令者20军棍，再犯斩。按住他们！队长，求求你让我吃这一口，就一口。没毒，这肉没毒，你们都看到了，我吃了，什么事儿都没有，为什么要烧掉？为什么？我爹是厨子，我爹说过，能给饿肚子的人做饭的人不会下毒，不会。将军，永安城烟雨阁的掌柜派人送来一封信。前几次挂树上被烧了，这次咱们直接把摊子支到他们门口。公子，这要是还被人烧了，我王猛这名字倒过来写。先生确定不用我带兵护着？陆老，我不是去打仗的，是去送外卖的。外卖？对，外卖。喂，曹恒将军，我是昨天给你送信的烟雨阁的掌柜，信件想必你也收到了，可敢出来一叙？你胆子不小，带500个人推着饭车到我营门口，不怕我一声令下把你们都扣了？曹将军要是想扣人，不会只带一个亲卫来。请坐，就和信里说的一样，菜凉了就不好吃了。这是什么？可乐，也叫神仙快乐水。神仙快乐水？这是什么，将军？哈，好一个神仙快乐水，冰爽甜口，还会咬人，哈哈哈哈，痛快！你这手艺留在永安城可惜了，不如跟我去京城，御厨的位置我给你弄。将军抬爱，不过我这个人散漫惯了，只适合开饭馆。再说了，将军要的也不是我这个厨子，是永安城的粮仓吧？好米比贡米都好啊！再来1碗。张掌柜，我也不绕弯子，我不想打永安城。陆远山是我敬重的老将，城里的百姓都是被这乱世裹挟的可怜人，但朝廷断了我的军饷，不攻城就没有粮草，5万张嘴等着吃饭。我不想攻城，我答应你，进城后不上一兵一卒。将军手下5万人，每月需要多少粮草？粗粮50万斤，肉菜另算。朝廷最后一次发饷是2个月前，送来的粮食不到要求的40%，里面掺了1半沙子。营后的辎重是唬人的。我可以给你每月精米10万斤，白面5万斤，油3000斤，肉5000斤，每月1000份，全部由我供应。你要什么？第一，你退兵30里；第二，我要京城的关系网和情报线；第三，不许再派人烧我送来的饭。将军不能答应，攻打永安城是朝廷的命令，而且就算这个厨子真有本事，只要我们攻进永安城，每个月什么时候交货？将军，我做的决定什么时候轮到朝廷来管了？可朝廷不给我们粮饷，那老子就自己来拿。难道你想让兄弟们都饿死吗？属下知错。初1、15，城北十里亭，你派人来取。这事儿不能让第3个人知道。这边只有你我，你那边？他只看见我吃了顿饭，你没见过我，我没见过你。告辞。公子，还跑了？叫弟兄们把车推进曹恒军队营地，让他们吃顿饱饭。将军快来！发生何事？
先生用几顿饭退了3万兵，老夫从军40年，闻所未闻。不过是计谋而已，而且曹恒再不退，他的士兵就要反了。陆老，进屋喝碗粥。老夫替永安城百姓谢先生。陆老，仗还没打完，曹恒退兵30里是兑现承诺。只要他还在官道上扎营，京城那边迟早会知道这里发生了什么。东厂的那些家伙眼睛可一直盯着永安城呢。接下来该我们给他送货了。公子，第一批货备好了，精米500斤，腊肉100斤，压缩饼干50箱，都按您说的码在城门口了。把这个也装上，给陶将军的私人赠品。各位，永安城被围了整整1个月，这1个月，城里的粮食没断过，城墙上的士兵没冻着，医馆里的病人没缺过药。这些事情是谁做的？不用老夫多说，老夫从军40年，见过用骑兵退敌的，没见过用几顿饭退敌的。老夫见过粮草充足的守城战，没见过被围1个月，锅里还有肉的。张先生。此剑是先帝赐予陆家的镇岳剑，持此剑者如持陆家军令。张先生救了永安城，此剑赠你。从今往后，永安城上下，剑剑如见陆某。谢了。都看我干什么？火锅再煮就老了。陆老，这酒还喝不喝？喝！周家小子，给老夫满上！我就说他不是一般人，赘婿互助会下一个名誉会长，非他莫属。你脑子抽了？他不是赘婿，就算是，大概率也是未来的驸马爷。闭上你的嘴！好一个永安城，好一个烟雨阁。永安城燕雨阁掌柜张威以免费米饭招揽人心，宴请曹恒。宴后曹恒退兵30里，被陆远山于庆功宴正当众赐先帝御赐镇岳剑。这永安城军令既然落入一厨子之手，去查这个张威到底是什么来历。是公公。来，给我撕了他。这个张威到底是什么人呢？有人说他是半年前铁甲卫遇到的那个山神，要是再让他在永安城经营半年，这永安城怕是他说了算。公公，要不要杀他便宜了？这种人当然要收为己用。还没撕开，玉璧太结实，那就吃了他。公公，传旨，封烟雨阁掌柜张卫为御膳房副总管，兼领永安城司农使，令他接旨之日起即刻启程进京面圣。永安大小事务交由东厂特使代管。督主，这陛下那边，陛下身子不适，这些小事儿哪家替他办了？刘白户，你跑一趟永安城。对了，公主也在那里，就说陛下想她了，选她入宫。属下明白。若他不肯接旨，那你也不必回来了。几个月没下雨了，暴雪过后一滴雨都没下过。2个月了，城里的存粮围城耗了大半，曹恒那边每月要供应5万斤。你的那些神仙手法还能撑多久？还能撑一阵子，但不是长久之计。系统这个月的兑换额已经全部用完了，现在那边我每个月的进货量已经很大了，再增加怕是会引起怀疑。也就是说，先生的神仙手段也有用完的时候。我能带的物资毕竟有限，陆老一木的依靠我，注定会有失望的那天。将军，张先生今年颗粒无收啊！老汉种了一辈子地，没见过这样的旱法，家里儿子饿得下不了床，儿媳妇奶水都断了，小孙子才3个月，饿得连哭的力气都没了。大爷，您家里几口人？村里还有多少户？村里30多户，能揭得开锅的不到5户。张先生，听城里回来的人说您在城门口施粥，您能不能也给我们村施一口粥？就1口。让赵四把城里所有粥棚增加到10个，
不够的粮食先从烟雨阁后除掉，先让一些穷苦人家吃上饭。是。先生，照这个汉法，不出半个月，会有大批难民涌向永安城。到那时候，将军，张先生，城外官道上发现大批难民，拖家带口，至少有上千人，正朝永安城方向涌来。叮咚，检测到宿主触发历史关键事件——永安城大饥荒。各位乡亲，我是永安城烟雨阁的掌柜张维。从今天起，城门设粥棚，每人每天2顿，但有一条，管饱，粥不白给。永安城要挖蓄水池、修灌溉渠、开垦荒地，这些活需要人手。不愿意干活的粥照给，但只能领息的。干活？朝廷赈灾的时候从来没说要干活，我们都是大梁的子民，官府放粮天经地义。就是你一个开饭馆的，凭什么让大伙给你干活？再说那掺沙子的粥，喝了也没力气，怎么干得动活？把锅抬过来。是精米粥，还有白面馒头和肉。别着急，都有。排队，老人孩子先来，有力气的排后面。今天粥管够，馒头管够，每人1块肉。吃完想干活的留在原地，不想干的也不勉强。我以前是瓦匠，我可以修房子；我是木匠，我都可以。我可以去医馆帮忙。今天一天就涌进来3000多人，照这个势头，到月底至少还有1万人。蓄水池可以多挖几个，但住的地方实在不够。老夫已经让人把军营腾出来一半，还是住不下。这些灾民拖家带口，走了几百里路，总不能让他们就这么睡在街上。我有办法，等我一下。先生，这又是什么？帐篷，一顶能住20个人，防风防雨，搭起来只要2炷香的时间。叫王猛带人过来学怎么搭。今晚先把老人孩子安置进帐篷，剩下的明天再想办法。先生，你每次出去再回来，都能变出一些老夫没见过的东西。你这些东西到底是从哪来的？陆老，天上什么都有，就是只接受以物易物，而且1个月只能运那么几趟。那些字画、花瓶什么的不值钱。总之，老夫替永安城百姓谢先生。系统提示：当前物资储备已降至警戒线。小张，这次又带了什么好东西？孙老师，这些东西能出多少？价钱无所谓，我急用。拍卖的话，能拍到6000万以上。如果你急需5000万，我现在就可以给你。孙老师，你人脉广，我需要这些东西，越快交给我越好。什么？亩产1000斤的种子？张先生，这是真的吗？这还是行情不好的情况。若是良田加上好时节，亩产1500斤都没问题。张先生，老汉斗胆说一句。老丈请讲。张先生，我虽然是一介老农，却也读过一点书，种了40年的地。莫说我们这土地，就算是京城的玉田，年顶300斤已是天恩，猛产1000子。就算您真是神仙手段，也种不出来。老人家，神仙没有，但是化肥有。化肥？那是何物？你看这苗，和人是一样的，光喝水不吃饭，这人就长不大。苗也是这样的，这化肥就是给苗吃的饭。张先生，粪肥我是知道的，但这化肥老朽从未听过。可为何玉田年产仅有300斤？这因为地力有限，天时未定。非也，而是粮食吃不饱，自然就长不壮。可张先生，3个月了，没下一场透雨，地表裂得能塞进拳头。张先生，您给的种子再好，没水也是白搭。旱成这样，就是种神仙麦它也长不出来。是，种下去也是干死。老张说的对，旱成这样，光有好种子不行，所以咱们先不急着种。不急着种？那张先生，您让大伙来田里干什么？先挖蓄水池，修灌溉渠，先把水的问题解决了，再谈种子的事。挖池子修渠？张先生，不是老汉不信您，挖一口井都得个把月。您说的蓄水池和灌溉渠得挖到什么时候？等挖好了，人早饿死了。对啊，等渠道挖好，我们早就饿死了。蓄水池3天之后就能砌完第1个。先动工，粥照给，干不干？干，反正坐在地里也是等死，不如跟着您赌一把。大爷，种子您先收着，等水通了，这批种子就用上。老汉种了一辈子地，从没见过这么大的麦种。张先生，您刚才说亩产1000斤，是真的，耐旱耐贫瘠，但前提是得有水，所以先挖渠，再播种，顺序不能乱。还愣着干什么？张先生说了，先挖渠，把水引来，这神仙种子就能活。曹将军让我来送信的。京城线报，保州、定州、邢州3州府今年同时大旱，饥荒比永安城严重的多。朝廷从江南调了一批赈灾粮，被东厂扣下了大半，说是要优先供应京城驻军。
三州府的灾民已经在往永安城方向涌了，人数保底10万。10万灾民，就算其中只有3成到永安城，那也是3万人，城里的粮食撑不住了。最先揪的存粮还能撑半个月，但半个月之后，我自己也得关门。张掌柜，你叫我们来，想必已经有主意了。城南这片荒地靠近河道，适合开垦；城东这片地势高，适合建养殖场。从今天起，所有领州的灾民必须参与劳动，挖渠的、开荒的、建鸡窝猪圈的，每人每天除2顿粥之外，额外发2张粮票。粮票可以换馒头、换肉、换鸡蛋，攒够了还能换种子。粮票，那是何物啊？用于取代银子的东西。劳动越多，粮票越多，就可以换更多的粮食。不想干活的，没有粮票，即修了渠、开了荒，又让灾民有饭吃。永安城有良田，一举两得。那粮食从哪儿来？就算精打细算，眼下这点存粮也只够撑1个月。我来解决，但要先撑过这几天。排好队，排好队！会手艺的站左边，什么都不会的站右边，有病的先去旁边一棚。姓名：奇怪，会什么手艺？赵大牛，保州人，以前是铁匠铺的伙计。铁匠，去城东工坊去。下一个。姓名：奇怪，会什么手艺？刘三，邢州人，以前在粮行当过伙计。粮行伙计，去粮仓帮忙。下一个。看清楚了，周鹏20个，登记处3个，管事的叫赵四，是个坠子，跟张威关系最近。虎头营的人大概50个，分2班倒。张威本人不常来登记处，一般在烟雨阁坐镇。粮票呢？真能换粮食？换了，精米粥、白面馒头，实打实的。这帮家伙居然让这些刁民吃饱了肚子。上面交代的任务不好做啊。上面的意思是，不能让灾民要是全被他收拢了，永安城就是铁板一块，再想动它就难了。粮票是纸片，能印就能造假。找几个会刻板的，先印一批假的，混在真票里往外放。头几天先别急着用，等粮票在灾民手里流通开了，真假难辨的时候一口气放出去，到时候周鹏换不回来，灾民自然会闹。板子好刻，但这上面的纹路，这纹路不太好仿啊。先放个7、8成像，混在大批真票里，周鹏的人未必看得那么仔细。再找几个生面孔，就说烟雨阁缺斤少两，以次充好。人多了，灾民心里就得犯嘀咕，粮票的信誉一倒，谁还愿意干活挣票？到最后不用我们动手，灾民自己会。张威，你出来，给我们一个说法。我们累死累活干了3天活，挣的就是这些废纸。今天周鹏不收我们的票，明天是不是连粥都不给了？对，出来说清楚。我手里这5张票，1张都换不了。城西周鹏说是假票，城东也说是假票，这票是你们烟雨阁发的，凭什么说是假的？我不管什么真假票，我就知道我今天拿着票去换粥，人家不给我换。我干了整整1天活，就挣了这么1张废纸。你们烟雨阁是不是在骗我们白干活？大家冷静，听我说，假票不是烟雨阁发的，是有人仿造的，真票一定能换粮。把栅栏搬开。东家，他们搬开。各位要说法，我就在这儿，一个一个说。你先来，你说你手里的票换不了粮，拿过来我看看。这张票背面的条纹是手工描上去的，间距不对。真票的条纹根根分明，间距均匀，你们自己看。2张票放在一起，真票假票一目了然。是不太一样，真票那黑道道印的跟尺子量过似的，假票歪歪扭。这些假票不是烟雨阁发的，从昨晚到今天，全城20个州铺一共拒收了63张假票。有人在假票背后做手脚，想让你们白干活，也想让烟雨阁背黑锅。你说假票是别人仿的，那谁能证明？万一是你们自己发了真票又不认账呢？你们烟雨阁想赖账，谁能管得了你们？弟兄们，别听他花言巧语，他说假票是别人仿的，那仿的人在哪儿？抓到了吗？一张嘴就想把事儿推干净。咱们干的是实打实的力气活，挣的是他烟雨阁发的票。现在换不出粮来，他一句有人造假就完了。今天他不给个交代，咱们就不走了。各位，我说最后一遍，假票不是烟雨阁发的，是有人做局让你们吃不上个饭。这2个人上次在登记处见，腰杆太直，不是干力气活的，躲在人群后面不动手，专等人往前冲。煽动的人是他们俩。谁敢在烟雨阁门口闹事？陆将军，
我们是来讨公道的。陆老，这些人是被煽动的，后面那两个才是正主，先把他们拿下。王猛，后面那两个穿灰衣的和旁边矮个的拿下。我劝你们把手里的东西放下。虎头营30个地守住了巷口，你们走不了。虎头营王猛久仰大名，不过我们两个只是奉命行事的小角色，控制住我们又能怎样？谁派你们来的？他嘴里有东西，藏在牙根里是死士。陆老，东厂的人。你同伴死了，你是想跟他一样咬绿丸，还是老老实实交代？我说，曹公公传信给我们，让我们搅乱局势，假票也是我们印的，只要烟雨阁的信誉倒了，张威在永安不成就站不住脚。都听见了，你们手里的假票是有人故意放进来的。各位乡亲，假票的事儿已经水落石出，从今天起，全城20个州棚增设验票处，每张票当面验。烟雨阁召唤，张甲要当场辨清。已经拿到假票的烟雨阁召唤，损失我来扛，绝不让干活的人白干。这东西假票过不了，你们手里的票是真是假，一验便知。愿意干活的继续干，不想干的也不勉强。但有一条，谁再被人当枪使，来烟雨阁门口闹事，虎头营的刀可不长眼。张掌柜，我当家的干了3天活，挣的这2张票，能不能换2碗粥？孩子饿了1天了。去城北州棚找赵四，这2张票管饱。王猛，把那500张假票全收上来，一张一张验，别漏了。然后贴个告示出去，烟雨阁的票背面有条形码，谁再仿造，照着真票的纹路印就行，别印得歪歪扭扭的，丢人。张神仙，陆将军，快来看！张神仙，您看，您给的那些麦种，老汉按册子上写的法子，先育苗再移枝，现在苗都长到膝盖高了。老汉种了1辈子地，没见过这么壮的苗。旱情怎么样了？蓄水池修好之后，连着下了2场雨，旱情已经缓解了。现在3个蓄水池全满，加上这10几条灌溉渠，老夫算了笔账。现在永安城的存粮，加上先次从天上去就搬的那批粮食，够全城吃3个月。3个月后，这批素商菜先收，然后是玉米，再然后是小麦。只要第一茬粮食入仓，永安城就彻底活过来了。张神仙，老汉估算过了，您这杂交小麦1颗能分7、8个闹，一个闹结1岁，1岁起码60粒。您这杂交小麦比我们自备的麦种优秀太多。看这小麦的长形，保守换算，这一批至少亩产800斤往上。张先生，张先生，大棚里的菜，第一茬收了。活了，永安城活了。丁，主线任务提前完成，奖励发放中。解锁现代种子专线，已激活。额外奖励烟雨阁分店网络已覆盖永安城全境，新增分店8家，总计12家。新主线任务预报：京城之路，任务难度 S 级。今晚全城加菜，用这第一茬小白菜给所有人做一顿饭。今晚加菜，第一茬小白菜炖豆腐，每人1碗，老人孩子先来。少东家，您怎么还亲自上灶了？闭嘴！张掌柜能把酱料配方给我，我给他炒几个菜算什么？看好了，这火候我只教1遍。好吃，比肉还好吃。这是永安城自己种出来的菜，永安城可以自给自足了。张先生，3个月前，永安城被围，粮库被烧，
疫病蔓延，旱灾绝收。老夫以为这一关过不去了，可现在城里存粮满仓，城外麦苗青翠，这一切老夫谢你。陆老，我一个人做不了这些，周鹏是赵四他们在跑，醉仙居的厨子也在帮忙。工地上的睡水池是老石匠带着人一砖一石砌出来的，城外那些麦苗是老农带着人一颗一颗种下去的。永安城不是一个人的永安城。公子，出来看看。敬张先生。敬每一个想要努力活下来的人。大哥哥，有当官的来了。你就是张卫，是我。客官吃饭。圣旨到，烟雨阁掌柜张娥接旨。请念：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永安城烟雨阁掌柜张卫救灾有功，安定一方，特封御膳防城司农使。接旨之日起，即刻启程进京面圣。永安城大小事务交由东厂特使代管。令闻公主殿下客居永安，陛下思女心切，着公主随同进京。张先生，这道圣旨有问题。公主在永安城的消息，老夫从未上报过朝廷，这说明连陛下都不知道公主在哪儿。这道圣旨莫不是东厂自己拟的？陆将军，这话咱家可不敢接。圣旨就是圣旨，盖了玉玺，莫非陆将军要抗旨？你把公主带回京城，是要交给陛下，还是交给曹公公？陆远山，本百户敬你是三朝老将，给足了你脸面，你不要敬酒不吃吃罚酒。实话告诉陛下，派来的5000禁军已经在来永安城的路上。若公主不回宫，那陆将军就是窝藏公主，永安城就是抗旨不村，到时候兵临城下，陆将军觉得这永安城还能守得住吗？我跟你回宫。芸娘，你知不知道回宫意味着什么？芸娘知道。大哥哥，陆伯伯，曹公公想用芸娘来威胁你们。芸娘要是不回去，他会派兵打永安城，好多人会死。那些刚种下去的麦苗会被踩烂，那些刚修好的蓄水池会被填掉，赵四哥哥的煎饼摊子会被砸掉，你们都会死。芸娘是大梁的公主，公主不是让人伺候的，公主是替百姓挡在最前面的那个人。芸娘不能让别人替自己去死。你才8岁，这些事不是你该扛的。大哥哥，这1年来我跟着你熬粥，看着你救了一城又一城的人，你一直在护着芸娘，护着所有人，但这次让芸娘护你一次好不好？好，我陪你去。这圣旨我接了，公主随我一同进京，但公主的饮食起居我来负责。进京城之后，公主必须住在宫外，由我照料，直到我确认陛下的安危为止。你的条件未免太多了，锦衣卫的剑可是很锋利的，我剑也未尝不利。太好了，这句话我早就想说说看了。好，那就依你，3日后启程。这些是老夫这些年攒下的金叶子，一共80片。京城不比永安城，到处都是东厂的眼线，打点关系，处处都要引买通门路。老夫能拿出来的不多。陆老，有几件事我要交代。第一，地下仓库里微存了够全城吃半年的物资，每月初1、15我会再补一批，钥匙翠儿手里，账本交给殷支管。第二，曹恒那边的供应别忘了，每月初1、15城北十里亭交货，分量照旧，它能起到关键作用。老夫明白。切记，小麦收了之后必须留种，明年推广到全城，每一户农户都要种。大棚蔬菜的轮作表贴在城西大棚的门板上，赵四知道怎么操作。养殖场的鸡苗下个月到第2批，饲料配方在王猛屋里的柜子里。税府池27的图纸在老石匠手里，让他按图施工，别偷工减料。永安城是我们的根，不能烂。老夫记下了。城在人在，城亡人亡。城在人在就够了，城亡了你得活着，带着人往南撤，别死扛。永安城的麦苗比城墙值钱。醉熏城的招牌我亲手捏的，路上吃。张掌柜，醉熏城欠你的酱料配方钱，我按月折成粮食送周鹏，账我已经跟陈英之对过了，不会少1分。周掌柜，永安城的饮食行，我走后醉玉堂说了算，但有句话我得留给你：金钱不比人心。我走之后，那些周鹏你替我开着，只要醉玉堂不倒，周鹏就不撤。可若是醉玉堂倒了呢？那你就去烟雨阁后厨，翠儿会收留你。
张掌柜，走好。去你的！我是去上任，不是去刑场。掌柜的，这是这几个月煎饼摊的利润，一共320两银票，您带着路上用。赵兄，这些钱是你们辛苦挣的，我不能要。掌柜的，没有您就没有这些煎饼摊，不只是我们4个，永安城里一半的买卖现在都挂着烟雨阁的招牌。您是赘婿互助会的名誉会长，虽然您不是赘婿，但兄弟们认您。以后有用得着的地方，您托人带个话，不管多远，我们4个爬也爬过去。臭子又出是赘婿，永远都不是。洒家不会说话，这是洒家自酿的高粱酒，公子带着，京城里想永安城了，喝一口。小公主，这是人家连夜缝的兔毛手笼，京城比这儿冷，你带着，别冻着手。谢谢胡子叔叔，好暖和。张掌柜，在下身无长物，赋诗一首以赠君。他日若金榜题名，必不负今日之恩。烟雨楼头一碗羹，旧荒辽壁万家恩。此去京华3000里，山河处处任君痕。张掌柜，一路走好。张掌柜，一路走好。停车，停一下。大哥哥，这边的麦子长得没有永安城的好，杆子细叶子黄，包的也少。老农伯伯手册上写的那个叫透飞，对不对？永安城的麦子一颗能分7、8个头，这边的麦子只分了3个。因为没有好种子，也没有水。永安城的蓄水池修好之后，灌溉渠把水送到每一块田里。这边的地还靠天吃饭，旱了就是旱了，一点办法都没有。大哥哥，芸娘以前在宫里的时候，从来不知道田是这个样子的。御花园里的花有几10个花匠伺候，一年4季都能开。芸娘以为外面的地也跟御花园一样，想种什么就能长什么。现在你知道了。芸娘知道了。大哥哥，永安城的人只需要吃饱饭就能活下去，但京城的人不光要吃饱，还要争更多的东西，权力、地位、银子。父皇身边全是这样的人，对吗？对。所以你父皇身边种的不是麦子，是刀子。每一句话都可能是一把刀，每一个笑脸背后都可能藏着算计。芸娘，你回京城之后要面对的一群吃人不吐骨头的恶魔。芸娘知道，曹公公就是这种人，他派刘百定来是要把芸娘当筹码。大哥哥，芸娘在宫里长到7岁，这些事芸娘懂。怕吗？有大哥哥在，芸娘不怕。张副总管，天色不早了，前面还有30里才能到驿站。公主若是累了，可以在马车里休息，不必在路上耽搁。这一带不太平，哪家接到线报说附近有流寇出没，若是天黑前赶不到驿站，出了什么事，哪家可担待不起。公子，这一路上刘百户的人一直在暗中盯梢，咱们的兄弟查过了，他们的营房里藏了好几笼信鸽，每隔2个时辰放1只，方向是京城。这几天已经放了不下20只。信鸽飞的是京城方向，说明曹公公在京城等着我们的消息。在见到曹公公之前，他们不敢动我和芸娘。曹恒那边事情办得怎么样？曹恒的人已经在永定门附近筑好了院子，院子不大，2进，够咱们20多号兄弟住。周围是杂货街，人多眼杂，正好掩人耳目。刘百长能答应？公子是御膳房副总管，正6品。按规矩，御膳房的官员应该在宫外有独立的宅子。刘百户一个东厂百户，品级还没公子高，他管不着。张大人饶命，是刘百长让我干的。我没兴趣杀你，回去告诉刘百长，让他换别的招。撤！别追，守好营地。公子要放他们一条生路。等永安城的粮食体系彻底建起来，周边的灾民有饭吃，这些人自然会放下刀回去种地。杀他们解决不了问题，给粮食才能。公子心善，但刘百仲那边，接下来几天他应该会老实一点。撤！检测到宿主抵达历史关键节点京城，最终奖励精算中，虚拟货币5000万元已到账。
你是说，这个张威一路上给公主做饭，用的是他自己带的锅和食材，连水都是自己带的人去打的井水？是，属下本想在路上安插人手，在他的饭菜里动些手脚，但他从不让外人碰他的灶台，连烧火用的柴都是他那几个护卫亲自批，驿站驿丞给他上的菜，他全到了，公主一口没碰。驿站的水里下了什么？安神散，分量极轻，吃一顿不会有感觉，连吃3天才会犯困。咽出来。有意思，太有意思了，这才好玩。他想玩，咱家就陪他玩玩。京城这潭水可比永安城深多了。张卫，希望你能在咱家面前撑得久一点。上一个让咱家觉得有意思的人，现在埋在城外的乱葬岗里，连墓碑都。公子，咱们的院子在城东天水巷，曹恒的人已经打点好了。够用了。正房给芸娘住，西厢做后厨，东厢住兄弟们。堂屋腾出来，把烟雨阁的招牌包挂上。大哥哥，这里能看见永安的星星吗？能，京城的星星和永安城是一样的。公子，院子的格局我看了，前后2进，第1进可以开店，第2进住人。但这条巷子太深，不像永安城烟雨阁那样在街面上，过路的人看不到招牌，就不会进来吃饭。头几天怕是要冷清。不急，在永安城的时候，烟雨阁第1天开门也没人来，后来是靠一锅免费肉面粥把整条街的人引来的。公子还要送粥？京城不比永安城，这里的乞丐和流民比永安城多得多。要是敞开了送，怕是1天就能送垮一间店。不送粥，京城不是永安城，永安城的难题是让人吃饱，京城的难题是让人吃好。我脑袋里的东西可多着。